各位爸爸妈妈们，你们知道吗？病毒最容易藏在这五个地雷区，快叫孩子们过来看，一起养成病毒远离我的好习惯吧。第一个，洗手的水龙头。当我们用没洗过的手打开水龙头，把自己的手洗干净了，却没有帮水龙头洗澡，洗好的手又碰触了脏脏的水龙头，刚洗好的手又脏了。正确的洗手步骤是，首先把手和水龙头都弄湿，之后搓揉肥皂20到30秒，再来把手和水龙头都冲洗干净，最后用擦手指擦干双手。第二个藏污纳垢的地方是门把，进出教室一定会碰到门把，这时就会沾染到门把上的病菌，记得碰完门千万不要揉眼睛、挖鼻子或是拿东西吃，记得先把手洗干净。第三个地方，厕所。厕所的通风不好，又很容易累积病菌，上厕所时记得要戴口罩哦。第四个地方还是厕所，不过是需要特别注意的马桶把手，因为被很多人握过的关系，加上可能还被马桶的水喷到过，所以上完厕所记得要盖上马桶冲水，并且确实洗手哦。第五个地方，密闭的教室，封闭的空间最容易飞沫传染了，记得开窗保持通风，这样让病菌不容易互相传染，还可以更有精神的上课。最后补充一点，每年11月到3月是病毒性肠胃炎流行的时候，可以准备稀释过的漂白水，时常清洁自己的桌面，这样肠胃炎就不太容易找上门咯。